Kami juga memiliki salah satu mahasiswa dari UPI dari mahasiswa kami tujuan这里的人文环境和中国是有一点是不同的，有差异在。学习的舞蹈叫 Francie， 我叫吴让欣，我叫陈飞瑶，我们在这里学习的舞蹈叫噗噗噗。我们来自中国广西师范大学，很开心和大家在印尼万隆艺术学院学习舞蹈。